句一句跟你说。最近我看过太多生死离别，我害怕放你走，怕永远找不到你，我怕多等你一天，跟你的好日子就少一天。也不愿追踪彼此都沉默，却发现苦痛来自要放手的执着。这个你还留着？昨天我反复地问自己同一个问题，你是谁？你究竟是谁？然后我发觉自己很傻。你是魔宗的人也好，是绿袍的女儿也罢，不管你是玉如心还是小玉，我喜欢的人就是你。就算我一辈子都活在阴谋里面，但我知道你对我的爱是真实的。那天在伏魔谷，你要求我给你答案，但是后面发生了太多的事情，我没有机会告诉你。我丁颖今天郑重地告诉你，我爱你，我希望一辈子守护着你。心情的漂泊是人的一种特殊的罪过。以前你是我的娘子，我希望以后你还是我的娘子。我犯过错，伤过你的心，我希望可以用我这一辈子来弥补我的错，也希望你用一辈子来原谅我。嫁给我好吗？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一直都会在你身边的。